最近亲戚上新闻蛮多杨代刚啊、张毅，对啊，都他们算近啊，近的，算近的，还好吧？对，未来有什么想法吗？就希望能够追随哥哥他们的脚步，就是到国外发展，就有机会旅外。对，在墨西哥的时候是，人家跟我讲说有投到92，对，现场现在也有出现18，差一点啊，就只是均速上面比较快。